小玉化身小导师上课喽！相信大家经过上一集小玉精细讲解太白的前世今生后，对太白是更加的喜爱啦。本期要给大家介绍的是不为人知的太白金星，身高152，三围64、55、74，这个身材吗？带点肉感的小太妹啊啊，不是，是小太白啦。可以尊重一点的介绍我吗？好歹我也是个神仙呢。是是是，御神师是一款神话题材的动作手游，玩家在这游戏里展开一系列超乎常人的对决。为啥说是超乎常人呢？因为就是神仙在打架啊。好啦，我们现在进入今天影片的重点英雄介绍部分。今天要介绍的英雄太白金星，手握着巨大毛笔，双马尾，戴着超萌大眼镜，你能想象他竟然是善良、慈祥、和蔼可亲的太白金星元老神的化身？哦嗨呀！哎呦，我是不是又把 OS 讲出来了啊？别紧张，重来重来。好了，本期要介绍的角色超乎常人，也确实不是人，写什么都会成真的，千万别被他这短小可爱、萌到不行、再萌的外表给欺骗了。他发怒，拿起比他高一个身子的毛笔，重重击地。可是超大范围的攻击力呢？常常怎么死的都摸不着头绪啊！因为太白是文官小秘书出身，所以所有技能都跟比他高一个头的笔有关系，技能都围绕在那高又有爆发力的巨大毛笔。OMG！哎，很难想象笔有这么多的高级招式呢。太白出门如果忘了带笔，可能就是废神了。太白的操控技本身附带减防效果，太白范围攻击时会有毒害发。一个不留神，小心会被灼伤啊！完完全全是可以一人打十人。但是千万别惹太白神气，气大怒气达到100%，便能将敌人封印。太白可是有打都让你不要不要的。太白是属于操控型英雄，需要技巧的走位，狙怪后释放技能，好好杀个你，便将不留。